10月23日，大杨哥控诉李佳琦利用自己的影响力，强迫商家按照他的要求定价和库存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当天，小杨哥的直播间里很多大牌商品被下架了。大杨哥回应，如果一个商品只有100个库存，李佳琦就要卖掉80个，然后和商家达成合作。这样一来，商家就被李佳琦牵着鼻子走，不得不听他的话。大杨哥的指责和某平台之前对李佳琦的指责是一样的，都是说李佳琦签了底价协议，不允许品牌在其他平台卖得比他便宜。但是这一次，网友没有全都站在大杨哥的一边，反而有很多人开始批评大杨哥。网友说，你们其实也不怎么样，品控还不如李佳琦。他们说这次指责李佳琦完全是亲兄弟明算账，自己也有问题还要拿别人开刀。另外，王海也爆料说，李佳琦卖过假和田玉，小杨哥也卖过。王海还透露，小杨哥的直播间只要给25万坑位费加上20%的佣金就能卖任何东西，只要之前通过过检测。不得不说，直播圈里面的水很深，如今双方被曝售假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